赖清德再度隔空开火，护持对方网络水军抹黑攻击，说好的君子之争呢？不满初选延后，民进党内人心思变。继台防务机构前负责人蔡明宪宣布退党后，台南市无党籍议员也退出党团运作，绿营退党潮会否再度掀起？反观国民党，台北市议会要开第一枪，传17日联署直接征召韩国瑜，国民党内选举形势要迈入柳暗花明新阶段了吗？吴敦义表态没有意愿参与2020，能否顺利催出最强将？面对基层拱韩声浪，韩国瑜究竟如何选择？2020选举，蓝绿将由谁对决？国际关系学院公共管理系副教授于强，台湾中国文化大学政治系特聘讲座教授陈一新，台湾时事评论员张友华为您解读。时空零距离，观点大交锋，欢迎您收看今天的两岸之行，我是主持人辛振宇。台行政管理机构前负责人赖清德3月抢先登记参选2020之后，他与寻求连任的蔡英文就形成了正面对峙的态势，所谓的宫斗戏码是接连上演。而上周民进党中执会将初选延期的决定，更是将蔡赖二人的对决推向了新高度。现在两人隔空掀起口水战，互相指责对方利用网络水军抹黑攻击对方，种种做法让不少绿营人士看不下去了，有人宣布退党，有人宣布退出党团运作，民进党的退党潮又要出现了吗？我们通过短片开启今天的话题。上周三，民进党中执会确认将2020党内初选延迟到5月22日之后，这不仅意味着蔡英文与赖清德之间协调破局，更预示着两人的战线可能会无限延长。连日来，蔡赖二人多次隔空放话，火药味十足。蔡阵营指责赖清德曾经表态支持蔡英文连任，却又翻脸突袭领表参选2020没有诚信。赖清德表示自己参选光明磊落，公开表达对同党现任的支持，这本来就应该了。但这些都是发生在去年11月24号9合1选举之前，在3月16号补选投票之前，党内也没有任何一个人询问过我要不要参选。我是在民进党公告的选举期程内去登记，我正大光明累累六肉，怎么会说是偷袭呢？赖清德更要求蔡英文的网军停止对自己的攻击，蔡英文则反呛很多网友是支持者并非网军，还要赖清德上网看看，攻击他的人远多于批评赖清德的人，或许赖清德也可以请这些网友节制一下。我希望大家能够体会到这是一个同舟共济的时候，一边撂狠话一边喊团结，但民进党的裂痕已经形成。台防务部门前负责人、独派人士蔡明宪12号表示，不满民进党只追逐眼前利益，宣布退出民进党。无党籍台南市议员古木哈就也宣布退出台南市议会民进党团，称民进党的初选延后令他失望。这会否进一步引发民进党退党潮？回顾去年9合1选举前，民进党在南台湾的党内初选厮杀激烈，加上韩国瑜旋风刮起，也曾爆发过一次退党潮，更加速了当时绿营的选情崩盘。台行政管理机构副负责人陈其迈坦言，民进党内基层确实很焦虑，民进党如果不团结必败无疑。挺赖的独派大佬吴理培则批评称，民进党难道一定要延到蔡英文出现不可？如果不行再来征召，那干脆宣布戒严，这样就永远没人跟他选了。蔡赖内斗是否意味着蓝营的机会来了？那么我们今天与厦门、北京和台北三地的嘉宾共同来解读。在中执会之后呢，赖清德和蔡英文两个人的对决是骤然升级，现在呢两人又公开指责对方的网络水军抹黑攻击，这不是在自揭民进党养水军搞抹黑的老底吗？而台湾民众不会更加的反感吗？对此啊，我们先来请教台北线上的陈老师，听听您个人的看法。好，事实上呢，在随着网络时代的到临呢，网军啊、自然是应运而生。何况呢，在网军之外也有这个鹰粉，也有赖粉。那
那么这些粉丝呢，当然也可以自己发动这个对对方的一个抹黑或者攻击。那么这是一个网络时代呢，大概不可避免的。现在我们正在从4G 迈向5G， 那么将来呢可能越演越烈，因为5G 的传输能力更强，那么可能会再造成呢这个网军的大战。那么现在来看呢，我觉得这两边呢，台湾有一副这个可以说是很有趣的一个对联，叫做小英耍英，赖神耍赖，那横批是呢罪有应得。这两个人呢，其实一个是搞暗毒，一个搞明毒呢，两个人呢厮杀成一团呢，大家也不会觉得很奇怪。不过这是民进党大概近年以来呢最严重的一次内斗，甚至有人以内战来形容。那么这个情况，那么当然是可见的情况的严重的远超过过去民进党的内斗，而且呢这次刀刀见骨见血，那么可以说非常严重。那么双方呢厮杀会不会造成很严重的后遗症，甚至造成选前初选前的一些退党潮，那么还有呢这个选后呢可能会无法复合。虽然韩国瑜呢曾经说这个民进党呢是一个很奇怪的动物，很容易复合，很容易愈痊愈，就是不药而愈。但这次呢实在是杀得太激烈了，假如是初选不公的话呢，那么赖清德可能假如被出局的话可能会非常不满。而小英呢，你可以看到上次他出访南太平洋岛国的时候呢，就不小心摔了一跤，这表示他心有所思，所以说才会呢这个在这个出访的期间呢不小心摔了一跤。会不会一失足成千古恨呢，我们也不知道。那么当然选后呢，假如说是赖清德初选胜出，那么民进党呢是不是还采用一种霸王条款，或者所谓的一个直接征召的方式，征召小英让赖清德饮恨，那么这个都是未来的戏码，我想一个多月后呢就会见真章。好的，谢谢陈老师的分析哈。那么民进党初选延期啊，不仅让挺赖清德的人是愤恨不已，当然也传出让绿营基层不满。现在我们看到了一天之内就有蔡明宪宣布退党，然后呢古木哈就退出党团运作。那接下来北京线上的于强老师，我们来请教您，民进党会不会像去年九合一选举前一样又掀起一波退党潮？我想啊，短期内民进党的退党潮呢很可能还不太会来临，原因是因为现在退党和去年九合一选举前退党其实不太一样。因为去年九合一选举前，当时民进党的党主席是蔡英文，所以在那个时候退党呢其实直接就是冲着蔡英文去的，他也会向大家解读说这就是表达对于蔡英文执政的这样一个不满。而现在民进党的这个党主席已经换成卓荣泰了，所以这个时候退党呢其实他就不可能直的冲着蔡英文而去，虽然他也会打擦边球，也会蹭到蔡英文，但是我想那个力道跟以前就完全不一样，这是原因之一。那第二个原因是我们知道民进党它其实是一个直营店，也就是说政治人物必须留在民进党党内，他才有他相应的政治能量和政治的实力。而这个时候呢，我想无论是蔡英文阵营还是赖清德阵营，其实都希望他们的政治人物，他们的支持者现在不要离开民进党，因为只有他们留在民进党，他们才可能去聚集更多的实力，以便呢在一个多月这个之后呢这个蔡赖会正面对决。所以在这个时候无论是蔡英文也好赖清德也好，都不希望支持他们的这些政治人物去退党，因为只有这些政治人物留在民进党才可能积聚起更多的力量来正面对决。所以我们说哈，民进党什么时候这个退党潮会来临呢？我想应该是蔡英文和赖清德呢最终呢谁会代表参选民进党参选2020有了一个结果之后，那么输的那一方可能会有一些人因为不满这个结果会有一轮新的退党潮。好，我们延续刚才于强老师的分析哈，现在赖清德和蔡英文祭出的招数是越来越狠，而且两个人的关系到这种地步的话，那接下来现场的友华，您觉得是蔡赖配或者是赖蔡配这种可能还会存在吗？这些可能全部不存在。就我所知，赖清德在3月6号他决心跟蔡英文正面对决的时候就否决掉了所谓的蔡赖配，不然的话他不必要哈参选跟蔡英文正面对决。那其次就蔡英文的角度你来说，既然你赖清德你宣布参选了，这个可能性那也不在。那我现在提醒各位，就是说蔡赖配跟赖蔡配都不可能，那民进党会不会分裂？
那这个问题是大家都想要知道的答案。就我所知，大家应该要关注到，如果这一次提名不是蔡英文的话，蔡英文极有可能脱党。那他为什么他要脱党？他认为他有恩于民进党，既然你民进党的决定说是要提名赖清德的话，那就对不起，我会脱党去争取跟柯文哲的合作。好，其实我们现在看到哈，就是蔡英文与赖清德之间是互不退让，那么绿营充斥着这种不满与裂痕，而对手国民党呢，则是逐渐的展现这种团结的姿态。一边呢是吴敦义说没有意愿要选2020，一边呢是国民党台北市议会酝酿联署征召韩国瑜，党内共识是否已经是高度明确了呢？咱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国民党台北市议会要开第一枪，传17日联署直接征召韩国瑜，征召提上议程，党内大佬也相继让路。继朱立伦表态会支持征召韩国瑜后，吴敦义明确没有意愿参与2020，国民党能否顺利催出最强将？两岸之行正在播出。欢迎回来。国民党基层力拱高雄市长韩国瑜出战2020的声浪是居高不下，党内人士近期呢也开始着手推动征召韩国瑜的议程，而与此同时，有意参选2020的党内大佬呢也是相继展现出顾全大局这样的风度，或者是表态无意愿2020，或者就是表态将会支持征召韩国瑜。我们来看一下详细报道。国民党基层力拱高雄市长韩国瑜出战2020的声浪居高不下，有消息称，国民党台北市议会党团预计17日开出第一枪，在党团大会提出征召韩国瑜联署。而此前，国民党中央委员徐正文也召集全台22县市国民党中央委员或党代表一同召开记者会，表态将发动全台国民党中央委员联署，要求党代表大会提早到4月底，并征召韩国瑜参选2020。徐正文强调，团结的国民党都不一定打得赢民进党，更何况是不团结，希望党内太阳们能支持韩国瑜，把国民党的党魂拿出来。其实此前国民党内2020初选提名波折不断，外界质疑党主席吴敦义求援兼裁判，对此吴敦义于10日明确表态他没有意愿参选，在党内引起强烈反响。台湾地区前领导人马英九表示支持吴敦义的做法，国民党副主席郝龙斌更是大赞吴敦义以公正无私、公开透明的立场，准备替党找出最强候选人，令人敬佩。而对于党内越来越强的挺韩声浪，有志参选的台立法机构前负责人王金平的态度也成为众人关注的焦点。对于有人质疑他可能会变成韩国瑜参选的绊脚石，王金平表示现在不用谈这个问题。我是坚信我初选我一定会过关嘛，所以自成公报上有我的名字嘛。院长那时候会跟主席表达坚定参选的决心吗？现在就已经很坚定了。而另一热门参选人朱立伦此前表示，如果征召韩国瑜，他将全力支持。曾表态参选的台北市议员罗志强近日也宣布退出，他说参选不是追求个人胜利，而是希望帮国民党催出最强将，就是韩国瑜。国民党2020初选时程一言再言，对于大部分蓝营人士而言，推韩国瑜出战显然是最优解，但一切的前提是国民党大佬们都能枪口对外，至于能否如此，各方也在拭目以待。今年2月，吴敦义在接受媒体专访时呢，首次松口表态，参选2020不是事务性的准备。如果要说准备，他准备了30几年，这让外界也认为说，这就是在暗示要参选2020。可是呢，他现在又明确说没有参选的意愿。那接下来，北京现场的于强老师，您认为吴敦义的这种态度上的大转变的原因到底是什么？我想吴敦义其实是被迫的。说实话，我们看到最近这一段时间来的这个变化啊，你看，一方面是吴敦义去跟这个国民党这些有意参选的人想去跟他们见面，结果呢推迟的推迟，破局的破局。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看到国民党内呢现在涌出了一股越来越高的声浪，就是逼吴敦义说吴敦义必须要表态。而且这个表态呢，其实各方人马已经讲得非常明白了，就是吴敦义如果想参选2020，不是不可以，那么他就不可以再掌握
国民党的党机器了。好，我们往后退，你是在吴敦义的角度想，吴敦义为什么想参选2020？说白了就是控制和影响力嘛。吴敦义想获取更大的权力，维持他对于国民党甚至是整个台湾政坛更大的影响力和一个控制这样的一个局面。可是现在各路人马所有的这个矛头都对准吴敦义的时候，希望吴敦义表态的时候，如果吴敦义这个时候继续拖下去的话，很有可能参选2020不但没有可能呢，吴敦义呢连对于国民党的控制权很有可能都会失掉。所以站在现在这样一个局面来说，吴敦义至他参选2020现在可能性越来越小的情况下，他至少要维持他对于整个国民党的控制权。所以这个时候吴敦义表态说他不选2020，哎，他那个地位马上就能升上来，他对于国民党的控制权马上就能够恢复。而且这样一做呢，实际上对于他将来去劝退国民党内像王金平等其他人呢，就有一个说辞。站在吴敦义的角度，他就可以跟王金平这些人说他吴敦义也想选呢，但是最后还不是迫于形势也退出了吗？那既然吴敦义作为党主席都已经退出了，那王金平作为一个普通的党员，是不是也要跟党主席学习一下，一起退出算了？我想吴敦义其实这一些表态哈，都是在现实的情况逼迫之下不得已做出来的这样一个选择，也是为他未来在政坛上继续发挥影响力所铺垫的更多的这样的一些动作。好，其实刚才呢，于强老师已经提到了，就是在朱立伦和吴敦义都表态退让之后，王金平就被贴上了卡韩的标签，甚至有国民党议员也表示，全党卡韩的只剩王金平一人，而且还直言他没有当选的可能性，不要当卡韩绊脚石。那接下来台北线上的陈老师，面对拱韩的压力，王金平可能为韩国瑜让路吗？您的预判？第一个这个理由呢，王金平会让步理由就是吴敦义主席呢，他已经说出无意愿参选2020的选举，所以他无欲则刚，这时候就给他一个更高的地位来提这个对其他的人呢具有说服力的这个劝退。那么王金平呢当然不一定会被劝退，他说他坚持参选这个初选的一个过程。那么但是呢党内的一个机制呢，我所了解的就是有三分之二的候选人呢表态愿意这个做出一个比较重大的一个协调或者重大的决定的时候呢，那么第三个人或者是这个另外三分之一的人呢可能只有被迫接受。那么还有一个方法呢，就是王金平假如认为这个要他退出或者是协调接受协调的结果呢，也就是拱韩的一个结果呢，他可能不赞成，那么这个时候就召开全代会来直接征召，或者是现在最新的一个说法是国民党呢采取一个民意调查，来直接用民调查结果作为征召韩国瑜的理由。那么这个时候呢王金平呢不退也得退了。好，其实我们现在看，虽然蓝营的基层现在是在极力的拱韩，党内大佬台面上呢也接受征召韩国瑜，那么接下来现场的有华老师，您个人的分析和您个人的观察，就是征召韩国瑜的这个过程是否能够顺利推进，这是一点，而且会不会引起党内的纷争？我们先讲哈，吴敦义他这一次他为什么不再参选，原因非常简单，第一个，国民党三任党主席从连战、吴伯雄到马英九对吴敦义的参选都持保留态度，这个是一个。另外一个，吴敦义他自己本身的健康不允许。那更重要的就是说，吴敦义在面对几个天王挑战的时候，他自己心目中的顺序是一韩，就是韩国瑜，二郭郭台铭，然后三朱朱立伦，四王王金平。那换句话说，这个排序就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韩国瑜真要参选，他解套的关键就在吴敦义跟国民党的党中央到底怎么去看这个问题。那韩国瑜之所以不愿意见吴敦义，那个时候吴敦义没有表态，那其次党中央的态度并不明确，那现在吴敦义已经表态而党中央的态度又很明确的状况之下，好，我们讲到了第二步，就是说国民党内的天王互打是一场闹剧。为什么？因为韩国瑜的民调他始终是朱立伦加王金平的总和，那这个总和虽然韩国瑜是最强的，但是国民党也发现韩国瑜的民调从来没有突破过国民党的天花板，就是超过45%。所以吴敦义他一方面他希望这个党内天王你们自己宣布退选，他就不办初选，
避免国民党的分裂，那第二个就是说非常重要的关键，因为吴敦义也知悉到，如果韩国瑜的民调没有超过天花板，那现在问题来了，如果绿白合作的话是超过了韩国瑜，所以我们从整个的趋势来看的话，除非国民党的党中央能够坚定支持韩国瑜之外，那更重要的是要帮韩国瑜解套，还有去拓展票源。是的，那么相比于民进党的蔡赖恶斗，好，国民党内呢目前表现还是比较温和，借助于团结态势与韩国瑜的高人气，国民党能否为2020选战增添胜算呢？咱们稍事休息，第三节回来我们接着聊。民进党初选厮杀，刀刀见血，蔡赖恶斗，谁将出局？国民党高层表现一团和气，基层极力拱韩，韩国瑜真的会选吗？蓝绿将由谁对决2020？两岸之行正在播出。欢迎您继续收看正在为您播出的《两岸之行》。根据旺旺中实媒体集团4月10日至11日所做的一个最新的民调显示，有34.6%的被调查者呢是支持韩国瑜代表国民党参选2020，而朱立伦与王金平分别只有16.4%以及16.1%，周锡玮则是仅获得0.4%的支持度。韩国瑜的支持度啊超过了朱立伦和王金平的总和。刚才呢，现场的有华老师也提到这一点，不仅岛内的呼声高，那么现在韩国瑜到美国也有很多的侨胞呼吁他参选2020。好，那接下来问题又产生了，我们继续来请教台北线上的陈老师。有如此高的支持度，韩国瑜的下一步到底会如何走？好，我想韩国瑜呢，下一步呢，当然是这个如何让自己呢成为这个众星拱月的一个大太阳。那么现在他的声望已经超过了很多太阳或者所谓的天王，那么下一步就是如何超越这个国民党的这个所期盼的一个要超越天这个等于说一个他国民党的一个天花板，就是40%以上才有胜选的可能。假如34%的话，那么仍然只有这个假如说三分天下三边都有人出马的话，那么很可能只是在边缘，非常危险。所以他一定要超过40%甚至到45%以上，那么才比较笃定，不管那个这个怎么情势怎么发展。那么刚才呢，这个有华兄也提到了，这个万一蔡英文脱党假如他初选不利，最近他也担忧好像初选情势不是那么乐观，那么这个时候呢，他脱党跟柯P合作也不是不可能，因为跟柯P合作呢，是当初呢这个跟民进党呢决定拒绝跟礼让柯P的时候，蔡英文曾经说过，非要搞成这个样子地步吗？那么表示他对这个跟柯P的合作还抱着一线希望。现在假如真的柯P合作，那么绿白的势力是不是能够统合起来？因为假如说蔡英文出走，一定表示赖清德获胜，所以势力就变成三分天下。那这个时候呢，我韩国瑜还是要力求40%以上才比较有独胜的希望，甚至要45%以上才能够笃定胜利。这就是韩国瑜未来的一条走的路。但是呢，高雄市长假如他放弃的话，那么因为你很不太可能这个为了那就这个就是代职参选，这样子有点说不过去。何况呢，当初朱立伦代职参选是因为新北市呢，他那个时候势力不是很强，所以大家也就算了。但这次韩国瑜夹着很大的声势来参选，那大家假如他仍然抱着一个代职参选的这个情况来参加的话，那可能被大家所误议或者非议。好的，谢谢陈老师。那么蔡赖恶斗难解，国民党政策会前执行长蔡正元也直指赖清德坚定挑战蔡英文选2020，蔡英文呢已变成灭绝师太，如果赖清德不退，那么蔡英文恐怕会使用毁灭赖清德这一招来作为争取提名的一个最高战略了。不过呢，国民党呢也别幸灾乐祸，蔡英文也会用比对付赖清德更加荒唐的手法来对付韩国瑜。那么国民党如果由韩国瑜代表参选的话，胜算到底又有多少呢？那接下来现场的有华老师，您的预判。我们先讲蔡英文好了。蔡英文的玉石俱焚计划究竟那是什么？我掌握的第一手消息，只要民进党决定由赖清德出征的话，
那蔡英文绝对不会接受所谓的霸王条款，而是宣布直接参选。那换句话说，蔡英文只要他宣布直接参选而不接受霸王条款，那民进党必然分裂。那民进党分裂，那蔡英文他选择的对象他又是柯文哲的时候，那国民党所面对的局势除了赖清德以外还有蔡英文。那现在回过头来我们来看国民党，因为韩国瑜他始终没有超过国民党的天花板，就是说支持率如果他能够突破到 47.5 的话，大概胜选在望，如果没有办法突破45的话，那面对这三角都的形势，国民党应该怎么去打赢这场选战，这个是值得吴敦义主席他去思考的。那最重要的，现在蔡英文无论如何他锁定的对象就是韩国瑜嘛，所以当韩国瑜在美国批评哈马英九陈水扁到蔡英文的时候，那蔡英文为什么会口不择言的去反击韩国瑜？原因非常简单，他矛头就是对准韩国瑜，因为他认定了国民党极有可能是由韩国瑜出征，至于民进党的赖清德怎么处理，就由蔡英文的一句话，你要么就退，要么就选择合作，这个是蔡英文的态度。好，那其实已经谈到这儿的时候，我们进入到了一个核心的问题，2020蓝绿对决将会由谁来出战呢？来，北京现场的于强老师，您的分析。我想啊，现在无论是国民党和民进党呢，都在营造一个氛围，这个氛围叫做非某某人不可。只是它的区别在于呢，国民党呢是从基层往上拱，基层的民众呢跟国民党说，我要非要韩国瑜不可，否则的话其余免谈。一句话讲叫做给我韩国瑜，其余免谈。它是从下往上拱。而民进党呢正好倒过来，他是从上往下给，就是告诉民进党这些基层的党员叫做给你蔡英文，其余免谈。所以我想无论是国民党还是民进党方面，现在其实都在营造这样一个氛围。而国民党方面现在这段时间内的政治运作会使得越来越多的政治资源和这个支持度再往韩国瑜身上这样的聚集，只要这个趋势不停止的话，那么韩国瑜出现的可能性就越来越大。而民进党方面现在其实已经非常的明白了，就是蔡英文就摆出了一副鱼死网破的架势，就是只要在他蔡英文看来，只要民进党推出来的人不是蔡英文的话，蔡英文就不会让这场初选停下来，就要一直初选到选出让蔡英文去选2020为止。所以我想现在这是国民党和民进党这样一个态势。当然我想这样激烈的这样的争斗呢，其实会让很多选民呢越看越失望，就会觉得说就是一场初选，为什么围绕着规则会不断的会有这么多的这个话题和故事出现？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我想柯文哲其实就看到了机会。那么这在柯文哲看来说，如果有越来越多的选民对国民党失望，对民进党失望的话，他柯文哲出来出现参选，并且有可能赢得选举的可能性就越来越大。好的，我们今天啊非常感谢几位来宾精彩的解读。那么虽然现在民进党内蔡赖之争已经到了对立摊牌的地步，但是以过去的经验来看的话，一旦民进党确定参选的排列组合之后，就会全力对外。就像过去苏贞昌和谢长廷虽然互相是砍杀的刀刀见血，但是两人后来也是联合竞选的。国民党想要在2020选举当中胜出，即使派出人气最高的韩国瑜，也势必需要党内团结的加持，才能够与民进党亦或是柯文哲一战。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两岸之行，明晚10点不见不散。悲伤的唱副歌第一行，原来心碎不是哭一哭那么简单，说的话怎么会是你坚强，被看穿我原来难过的表情，谁看来都平凡，泪水在眼眶模糊一面墙，我却深陷在回忆的海洋。我知道应该怎么办，但是却微笑着，虽然受苦。
想着